你好，欢迎回到一周进步，用好 Audition 秒变调音师的第3节课程，如何打造自己的音效库。除了这个内容，这节课还会讲到其他5个非常炫技的技巧，希望大家能够学到更多。其实重点要跟大家说的是，粮草的储备非常重要，因为你后期的制作以及调音，你会用到很多的素材，这些素材就是靠你平时去积累。第二点，制作伴奏因为上一节课我教会了大家如何跟着伴奏去唱歌，但很多同学会反映说，网上的伴奏确实是少之又少，有一些还要用钱。那么这一节课就会教会大家如何把一首完整的歌曲消除它的人声，留下伴奏。第3个内容，教会大家消除伴奏，留下人声这个技巧非常好玩。第4点，改变音调。第5，教会大家如何调出电话里边传出的声音。第6就是复制效果。好，首先我们进入到第1个内容，希望大家能够分门别类的储存一些纯音乐，因为纯音乐在你制作音效的时候经常会用到，可以把它变成背景音乐，也可以把它在制作一个版头一个节目的时候融贯进来，更加的丰富。人声音乐就是唱歌的音乐，最好慢慢的去保存一些，因为有时候你可能会因为网络的问题无法下载有可能是因为需要钱的问题你无法下载所以你要有意识的去保存一些当今比较流行和经典的音乐。第3就是动物音乐，譬如说狼叫、猫叫、狗叫，这些素材你没准在以后的某个时间段你就会用到。第4点，环境音乐，大自然的音乐，水流的声音花长出来的声音，然后燕子飞来，鸟叫的声音，这些环境的音乐我们有意识的去保存，在你用到的时候真的很管用。同学们，接下来我们进入到制作伴奏的学习。我们打开 Audition， 我们首先要插入一首完整的歌曲，呈现出来的是一首既有伴奏又有人声的歌曲。我们如何去把它制作成为一个只剩下伴奏的音乐呢？很简单，我们在效果器里边选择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and some hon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opical. Rub it on and watch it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one day, going off of my meds. No, I'm not giving up, no, I'm not giving in. I will make it to the top, taking off in the wind. I gotta make it, I'm saving every day to taste it. I'm patient, but my mind, it can hardly take it. I'm chasing a dream that I've had for several ages. A vacant, modern kingdom for the taking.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已经录取了一些噪音的样本了，我们把整首歌同样的去降噪，按应用。那我们观察这个地方，好，它是降低了，再听听。手分渐行渐远去的我们，哎，你会听到还是会有一些些。你看这个地方也是伴奏的声音来的，没有人声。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这些地方框选掉，然后右击有一个静音的按钮，就能够完全的消除掉了。那么如果你真的需要完完全全只有人声的话，那就费点时间，在每一个的有伴奏的地方都把它变成静音。你看这里边也是有伴奏的声音的静音，你就可以处理好了。好，这就是消除伴奏留下人声的一个方式了。同学们，接下来呢，我们会学习到如何去改变音调。音调能够决定男女声音的一个变换，也就是说你是男生录进去的，你可以调整出一个偏女性的声音出来，你是女生录进去的，可以变成一个较为男性的声音输出。那现在我们先新建一个音频绘画，录制一段声音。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好，我们听一听有没有录成。欢迎来到一周进步。OK， 那么这个声音我要把它变成女声，应该怎么变呢？框选我需要变声音的一个地方。解释一下音调什么意思？音调其实就是分辨一个声音调子高低的程度。我们都知道，女生的声音的调子肯定会比男生更高的，这就是能够区别出男女生。那么男生的声音普遍会比较低沉，这就是你的声音的调子决定的。那接下来我们开始添加效果，选择声音与变调，选择音高换档器。
在这里边有一个预设哈，我们在预设当中能够看到很多种不同的声音的效果，大家回去可以慢慢的去尝试。我可以尝试一个黑魔王的效果，还有点暗黑哈，听。哎，有一点真的是黑暗的声音在里边出来了啊。好，我们先恢复到默认状态。那现在我们需要调整的是半音阶以及音分。我们想把它变成一个女生的话，半音阶要往右拉，数值要变大。我先把它变到5，然后音分呢，我要变成女生，必须把音分的声音给提高，提到最高。这时候我们试听一下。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哎，你就会发现这里面的声音其实是它变得调子更高了，更加的女性化了。那你会说，如果我是女生，录出来之后我想把它变成男生，怎么来变化呢？同样的效果，声音与变调，音高换档器，把这个半音阶调到左边的-5，然后把音分调到最低-100，精度一定要选择高精度，然后我们再听一听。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哎，它就能够把我的声音变得更浑厚，最后按确定，那就可以了，很简单。那接下来会教大家如何把声音的角度进行变换，把你的声音变得居高临下的感觉，有可能也变成比较憨厚的从下往上发出的声音。现在我先把这段声音的原貌给恢复。欢迎来到，然后选择效果，时间与变调下拉当中的变调器处理。打开之后，我们在预设当中可以选择很多种效果。那么我们要把这个声音变得更加憨厚一些，我们会选择向下完整步长。来听一下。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哎，是不是有一点点狗熊的一个感觉的声音在里边哈？好，我们尝试一下把声音变得更加的高傲一些，从上往下的，我们会选择到向上完整步长，听一下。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哎，有一点点拽拽的感觉哈。哎，声音变化就是这么的奇妙。最后你确定要哪一种按应用就可以了。好，这就是如何的去把声音的调子改变，声音的角度改变。接下来要教大家如何用效果器调出电话里边传出的声音。我们先把这个声音给恢复原貌。欢迎来到。好，同样要点击效果器里边的滤波与均衡，选择 FFT 滤波器。这里边其实预设有很多种方式，有夜总会楼下的声音呢，水下的声音呢，很多可以大家慢慢去玩啊。那么在这里我演示一个由电话听筒传出的声音，我们来听一听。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哎，声音有点小啊，我放大一些给大家听得清楚一些啊。好，效果器滤波与均衡 FFT 滤波器，请听。欢迎来到一周进步的话筒传出的声音，这是一个小技巧，希望大家能够记下来，因为最后2节课的实操课会用到这一个小技巧。最后要教大家是如何把多个效果一起复制到其他的音轨。先回到多轨编辑器，新建一个绘画。在这里我首先添加一条轨道，再多新建一条。接下来我先从轨道1进行录音。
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好，录完之后呢，我要把这个录音准备关掉，然后把它变成静音，然后在轨道2当中进行录音。一周进步，陪你一起进步。那这时候我要进行轨道1的音频的处理，这时候要把轨道2的录音准备关掉，然后点亮静音，把轨道1的静音关掉，这样子就亮出来了。那么在处理效果第一步，首先要降噪。降噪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菜单栏当中选择效果，当然也可以有第2种方式的。现在教大家如何把多个效果叠加起来的一起复制到别的音轨。在左下角有一个效果组，看到剪辑的正是轨道1，而下面呢一共有16个效果是可以叠加起来的。我们先在第一个效果当中选择降噪，在预设当中我们选择弱降噪，因为我刚才录音的一个环境还好。好，点了之后我们要听，怎么听呢？按一下空白键。欢迎来到一周进步。没问题，确定要，然后就按关闭，因为这里已经点亮了。我们要加一些使声音变得更好听的效果在里边，加点混响。在预设当中选择中度人声反射板。好，按空白键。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如果确定要的话，就把这个关掉。你看，在这里边已经有2个效果叠加起来了，然后再叠加第3个效果，加点立体声吧。在预设当中选择扩展场，听一下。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大家看有点爆哈，先确定，然后把这一段的声音给降下来。我们看到在面板上面，我们先扩大来看得清楚一点哈，有一条黄色的线，这条线是音量线，我们点住它往下一拉，就可以降低音量了。我们听一听效果如何。欢迎来到一周进步。那么在听到后面的时候还是有一点点的爆音，我们再降低一些。再听一遍。欢迎来到一周进步。好，符合要求。那么接下来我就要把这3个效果变成一个打包的效果组合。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把效果组保存为一个预设的按钮，点击一下。3个效果组加起来的一个效果包，起一个名字1、2、3，确定。好，那么这个1、2、3呢，就在预设当中已经出现了。要处理第2段的音频了，怎么处理呢？把这个静音关掉，把轨道1变成静音，这个时候你能听到的就是轨道2的声音了。好，我们点击轨道2，剪辑已经变成了轨道2，然后在预设当中点击刚才的1、2、3，一下子3个效果就出来了。我们听一下效果。一周进步，陪你一起进步。非常的简单快捷。同学们，以上就是这节课要传授给大家的技巧，请大家记住多尝试。最后我们来复盘一下，这节课一共说到的是6个内容，希望大家把前3节课的知识点都梳理一遍，然后再操作一遍，把它操作的流程给顺下来，我们下一节的实操课才会更加的得心应手。一周进步，下节再见。